欢迎收看上午11点钟整点新闻，我是尤浩婷。大家非常关心9号台风苏拉的动态，那么现在要请教宣统哦，气象局很有可能在今天下午就要发布苏拉的陆上台风警报了。接续下来哪些地方一定要严加戒备？还有风雨时序，请教你。好，我们先带大家来看哦，在西北太平洋上面，现在是有3颗台风。在丹瑞台风呢，在未来就会变成温带气旋，所以我们不需要去担心它。反倒是海葵台风以及苏拉台风步步的进逼过程，而且呢，苏拉台风已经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，不排除在下午的时候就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。而外界也很关心啊，他们这2个台风会不会互相牵引，产生藤原效应呢？确实有这个几率，也不排除。但是我们之后还会再带大家来持续的掌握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2颗台风目前行进的路线呢，基本上是照着这个太平洋的高压的边缘来走。而为什么他们会引导着它的走向呢？其实就有4个关键的因素。第一个就是太平洋高压，还有大陆性高气压，以及高空冷心低压，以及藤原效应。而当中影响台风路径走向最大的关键因素，就是在太平洋高气压当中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它现在都是照着这个模式来走，但是也不排除在之后有可能会产生藤原效应，也就会让他们的路径产生一些变化。我们先来看一下，如果产生藤原效应的话，它们会有什么样子的作用呢？它们的路径呢，可能就是会大的影响小的，而2者之间会产生一个逆时钟的围绕旋转。而现在苏拉台风跟海葵台风之间的距离呢，大概是1600公里远左右。现在看起来还是蛮远的，但是在礼拜5的过程当中呢，会越来越接近。而当它们靠近了1000公里左右的时候，确实就会有产生藤原效应的几率。而未来在苏拉台风在过了台湾之后呢，在这边有可能强度就会减弱，而海葵台风是持续的增强，有没有可能会产生藤原效应，进而牵引他们的路线呢？我们就带大家来看了，像是各国的预测路径当中，以美国模式紫色的这一条路径，你就可以看到，在这个苏拉台风呢，再到南海这边，确实就呈现了一个类似法夹湾的情况，而北转往中国大陆方向去。而美国模式的这个海葵台风也认为这个海葵呢会在台湾的东边海面，接着进入到华东地区，登陆到台湾。但是现在各个国家的模式预测都还有很大的分歧，我们都会持续的带您来掌握。而现在在苏拉台风，它的位置就在整个鹅銮鼻的东南方，大概460公里左右，以每小时13公里的速度往西北的方向来移动。现在风速每秒是45公尺。它虽然是中台，但是不排除可能来到了巴士海峡这一带的时候，有几率还会再增强，可能会来到中台的上限，或者是强台，这都还很难说。但是以现在来看的话呢，基本上它是跟昨天相比又再微的减弱一些些。那么今天的天气最主要上来看，其实基本上还是一个多云至晴的好天气。在下半天的时候，可能沿海的风浪会增强，但是呢，在白天要注意到，在桃园以北以及高屏、花东、纵谷一带呢，有可能会出现局部的高温36度以上。而在午后，还是以午后热对流旺盛热对流影响，所以在山区的部分你会看到有一些雨势出现。但是到了晚上开始啊，东部的降雨就会开始明显的增强，甚至风势也是。像是在这个台风慢慢接近的过程当中啊，整个台东啊，包含像是恒春半岛，要建议民众了，最好在这个海边还是不要前往，因为这个长浪会出现，甚至在靠近的过程当中，这个浪高也会逐渐的增高。以目前的浪高来看的话呢，其实预测在今天的早上的时候就有测得在沿海呢有将近2米的浪高，而预计在明天的时候就有可能会慢慢的增强，甚至不排除可能在接近台风中心的位置，有可能会来到6米以上的浪高。最后我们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尤其现在这个苏拉台风，它行进的路径呢是往这个巴士海峡的方向来走，目前的预测路径是这样，有往南修，所以警戒区当然就是整个南台湾，包含像是在云林以南，所以要特别提醒了，整个低洼处，包含像是西半部的民众都要留意，因为在8月30号到9月3号呢是一个涨潮期间，低洼处容易积淹水，甚至严重的话还会有海水倒灌。以上是这一节的气象说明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